森林贤王仓柱作为古王的坐骑，是纳萨里克的 NPC 们呢很向往的存在，主要是羡慕他能作为古王宠物的这种地位。顺便一提，他是母的。古王在收服他时，动漫中呢削减了他的战斗方式，但在剧场版中呢又体现了出来。他身上有8种花纹，每种花纹可以使用一个低阶魔法，长得像加卡利亚仓鼠。当他听到古王见过他的其他同类时，他很是兴奋地询问古王他的同类在哪儿，因为他觉得不繁衍的话不配作为生物各位单身狗自我检讨一下。最后呢，他被古王用1级的绝望灵气下瘫后投降认输，并发誓效忠于古王，随古王出了森林。在大家震惊于古王收服了森林贤王之余，恩贝雷亚询问，如果这个森林没有了森林贤王的威慑力，会不会导致其他魔兽会袭击卡恩村？动漫中森林贤王说的是可能会存在这方面的情况，但是原著中森林贤王说的是这个森林的势力呢早已经大幅度失衡，就算他待在森林里呢也无法保障村子的安全。而造成这样的原因呢，是因为古王命令亚布拉和马雷在森林中建设假的纳萨利克，导致森林的势力呢已经完全崩塌。在森林里的魔兽们呢都被2个小个子暗精灵以及他们差死的不死者们吓得能跑多远就跑多远，也就出现了那群哥布林和食人魔顾不上森林贤王的威慑，不惜闯入他的地盘，也要逃离暗精灵双子的情况。当古王带着仓柱和纳贝去消灭了兹拉农的阴谋后，动漫中没有体现出来光头佬卡吉特的死之宝珠呢是件智慧道具，能够说话，而且是个彩虹屁横飞的玩意儿。他对着古王说道，他本以为自己是为了散播死亡才来到这个世界，但是遇到古王这样的死之王之后呢，他才恍然大悟，他是为了服侍古王才来到这个世界的。虽然这个道具的能力呢在古王眼里没啥特别的，但是智慧道具这一点呢还是激发了古王的收集癖，在给这个道具施加了几个防御魔法后呢，扔给了仓柱作为他的魔药棒了。然后在小说中偶然会看到仓柱自言自语的一幕，其实是在和死之宝珠交流。仓柱作为森林贤王的由来，是因为以前有群人类战士呢闯入了他的地盘，在仓柱把他们全部都要杀死的时候呢，其中一人很机智的称呼他为森林贤王。仓柱觉得这个称号呢很帅气，就把他给放走了。而后这个人回去呢就开始吹牛逼，把他夸大其词了一番。不过仓柱在异世界中确实算是强者的存在，等级甚至高于王国的战士长。